翘起的支点由改变自己开始。一盏高挂在庙宇的祈福灯，隐含着许多的含义，有的是代表家人无限的爱心，为自己所在乎的人祈求光明；有的是代表家人无尽的思念，慎终追远自己所思念的人。马路上的路灯照亮了黑夜，车前的大灯象征着光明。你我又是属于哪盏灯呢？